这做法的位移很要非使朝间点结构产生背离，但是间点结构就不一样了，同学们还记得吧？间点结构只做一个是不会有类点产生的。我们前面我不知道你们还记得不啊？这是个间点结构，是不是？这是个间点结构。假设支座，这个支座发生了一个下沉，看到没有？假设发生了一个位移，这也是个位移，这个结构就变成哪个样子啊？大概是这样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，你看啊，它没有内力的，你去求支座反应。你看，你的这个角曲距，这个会有支座反应吗？没有负载，是不是？支座反应是不是为零啊？啊，是不是？对，支座反应为零。那你任意一个截面截开以后，这个上面也不会有内力，它的轴力弯曲紧密也会为零，是不是？截开以后，这是间点结构，原因是什么？是间点结构啊。这是间点结构，直坐位移是不会有，是没有内力的，是没有内力的。但是超间点结构不一样的，超间点结构不一样，它是会有内力产生的。怎么来求这个内力？这就是咱们今天要解决的问题啊。他们可以用力法来求，我们现在也是学了力法，是不是？怎么样啊？我们用力法来求，我们可以把这个两个支座当做多余元素，这是可以的，是不是？就把它去掉，然后用多余位置力 x1 x2 来代替。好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不是就是？这一点不叫基本结构，这个差不多啊，基本结构也可以，是把这两个支座把它去掉。那力法的方程是不是这样写？给你看一下，内塔一 x 一加，这个前面是一样的，和荷载内塔一 x 二。哎，原来荷载的时候，咱们是不是最有像是内塔一 p 呀？内塔一 p， 现在咱们支座位移，我们也。data 表示，看到没有？ data 一 data， 等于什么？等于零吗？哎，同学们注意，这里就要小心了啊，这就不一定等于零了。为什么等于这个？大家看看这个解出的是 x 一，就是说左边的应该是等于什么？结构沿着 x 一方向的位移，哎，原结构沿着这个方向有位移吗？有位移，看到没有？位移是 c1， 位移是 c1， 为什么有个负号啊？为什么有个负号？大家想，这个力是说它跟这个方向相反的，这个 x1 是假设朝上，哎，这里的 c1 是什么？朝下的，看到没有？方向不一致，所以前面加了一个负号，清楚了啊？是这个原因。当 x1 假定的方向跟这个支座发生的位移 c1 的方向两个不一致的时候，相反的时候，那前面加一个负号。再来看这个前面就不讲了啊。这个就是左边就是原结构沿着这个方向的位移，哎，有这个方向的位移是 c2， 是不是？是 c2 同样怎么样？是不是有个负号？这个力朝上，哎，这个 C 点的位移是朝下的，所以同样有个负号，所以要小心啊！直坐移动的时候，并不是像荷载一样零，是不是？大家看原结构发生了位移是多少，那这边就等于多少。好，这是直坐移动的时候，你们要注意这个问题啊！我不知道你们清楚没有？啊，这是选这个，其实咱们还可以怎么样？我们哎，也可以把这个命感和这个命感当做多余约束，把它去掉，是不是？
那同学们直立，这就是 x 一，这里就 x 二了，是不是？对，这个指向是任意的，朝上，假设朝上，我也可以朝下，也可以。那立方的方程怎么写？左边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左边是一样的？那么想想右边等于多少？右边第一个式子，那就应该等于沿着 x 一方向的位移。哎，语音结构沿着这个方向有位移吗？没有，这是一个定感，是不是？所以它第一个方程的右边是不是应该等于零啊？那第二个方程的右边这个方向应该等于多少？哎，是不是也应该等于零？对，我们看一下，是不是？对，这就是跟荷载立方不一样的地方，自由相不一样。这个右边要注意，不一定都是等于零啊，要看。好，再来看，咱们还可以怎么样？看这里啊。解出的是这个和这个，是不是？那立法的方程又是怎么样子？想想，那第一个方程的右边等于多少？等于多少？负斜啊，对不对？对，沿着 x 一方向的位移，连接到沿着 x 一方向的位移有。是不是是 CR， 而且方向不一致，所以应该是负 CR。 第二个方程呢，右边呢零，是不是零啊？负 CR 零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通过这三个结构，它们应该对这个直坐移的是立法的方程应该熟悉了啊，应该熟悉了。但是怎么样去求还是有点不一样，特别是这个是吧？这就是跟荷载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自由性的计算不一样。所以同学们刚才发现了，对应于不同的基本结构，那就会有不同的立法方程。同学们知道一旦是结构的位移计算了，你们。讲了吗？啊，我这不，咱们再看看啊。那怎么样来求这个立方方程里面的自由项？对它还对它，这就是关键的地方啊。那我以这个结构为例，以这个结构啊，以基本结构二为例，基本结构二是解出谁呀？解出这个，解出这个和这个，看到没有？那就是 x1。x 二，那立法的方程是不是等于零啊？等于零。好，来看看这个怎么求。这就是同学们看看啊，你把这个和这个约束力感两个力感去掉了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这个样子是不是？这是咱们的叫做什么？我们立法里面的基本结构吧。基本结构怎么办啊？对它一对它，那就是 x 一等于一的时候，等于一的时候怎么样？把它的直坐反力求出来。哎，直坐反力求得出来啊，同学们，这是个静力结构，是不是？一个力，两个力，三个位置力，是不是？三个位置力，这是主动荷载。那当然可以求得这几个地方的直坐反力，这就不跟大家详细讲了啊，同学们应该知道怎么求啊。比如这个直坐反力你怎么求？这个二怎么求出来的？那你就对这个角取距，是不是？对这个角取距，这个力是没有的，那这个力知道，那是不是只有这一个位置力啊？那我就可以求出来，它等于二，它出来了以后。y 方向的合力为零，那这是朝二，这是一，那这就是朝上的什么一吧？那就朝上的一啊。好，这是直坐反力，为什么要算直坐反力啊？这是没有荷载的，看到没有？
记得那个全诗吗？是做疑问诗。我们是这样说的啊，结构的问疑是做疑问等于 for 的 c 的嘛 ？f r 以它乘以 c， 这个讲了吗？各位们，讲了。就是第六章的啊，第六章。那同学们可以翻到那个116页，看到吗？116页，116页，你看一下这里，或者115、115页，有一个经典结构制作疑问时的位移计算，看到了吧？你翻过来就有一个根式，结构的位移，六共爻七式啊。结构的位移等于负的什么 ？sigma f 二乘以 c， 看到这个根式了吗？看到这个根式没有？看到这个根式了啊？这是只有制作疑问时经典结构的位移计算。
每一点有位移，位移还是有的啊，只是没有类比。所以这个制作移动时位移怎么算？这里还是大家补充一下啊。好的，你看一下，这个也很简单啊。制作移动时，这是回到界面结构啊，因为咱们的超界面结构，需要用到这个知识点，所以这个还是跟大家讲。界面结构制作移动时的位移计算，你大家看看，这是一个界面结构，一个旋臂钢架，是不是？现在制作怎么样啊？发生了位移，发生了哪些位移啊？这个固定制作发生了一个水平位移 C 一，还发生了一个竖向位移 C 二。还发生了一个角位移 C3， 是不是？这个结构大致变到了这个虚线所处的这样一个位置，是不是？由于制作发生了这些位移，这个结构是不是变到这样一个位置啊？好，很显然有位移，会有位移，是不是？会有位移。你比如这个 K 点，是不是就跑到这里来了？跑到 K 里来了。所以这个就是 K 点的一个竖向位移。这就是 K 点的发生的是个竖向位移，等于多少来着？那咱们求，求 K 点的竖向位移，对谈 KC， 这就是制作移动时结构的位，静电结构的位移计算问题。我们是这样来求的，这是实际的状态。我们要求位移，是不是还有一个状态？一个什么状态？这是位移状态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力状态，力状态没有。要咱们来虚拟，怎么虚拟啊？达美赫采法，求是什么样的位移，就去加什么样的力。求 K 点的竖向位移，我就在这个地方去加一个竖向的达美集振力，因为这个求的是线位移，所以加集振力。加上去以后，直作反力，非有吧？直作反力，我以 F R 一一趴 ，L F 什么 F R 二一趴，还有 F R 三一趴来表示。好，这是虚拟的力状态。大家想想啊，这片结构由于制作移动，是不是并不产生内力？这个同学们看到了，制作移动这个内力是没有的啊，没有内力，没有轴力，紧力弯曲都为零，这是没有内力。材料也就或者说杆径，它不产生力学，是不是？这个位移只是发生了一个钢体位移，既然没有不产生变形，那的弯曲轴向变形、紧急变形、弯曲变形是不是都会为零啊？对，这些没有变形啊，这些都会为零，那就会有什么？哎，这是由虚根原理得出来的结构的位移计算的一般公式，所有的因素都考虑。就是荷载呀、温度啊、直坐移动啊等等，我们都可以用这样一个式子来求结构的位移。但是在只在直坐移动时，同学们知道啊，这些都为零，看到没？